就唤起咱来谨慎，咱为着上帝最相爱。咱需要耶稣改变你甲我，伊是安怎改变咱？是因为伊一人替众人死，伊一人替众人死。耶稣的死甲个活是改变人成做基督徒上大的动力。因为耶稣基督用伊无罪的性命，替咱有罪人钉伫十字架顶。因为安尼，当咱伫人生的路途顶面拄着耶稣，信靠伊的时，咱才会愿意成做伊门徒的人，爱会记得将旧的我甲耶稣同定死。27、58安尼讲，伊替众人死，是要互遐活的人以后无为着家己来活。咱做伙来念一解。伊替众人死，是要互遮个活的人以后无为着家己来活。咱所做，就是要为着主的名。这就是保罗向哥林多教会人讲的。遐会用外貌论断人的人，遐会照肉体认人的人，只是看到标准。基督已经替咱死，有啥物疼比这个较大呢？对当以后，咱这个活的人应该无搁为着家己来活，应该是为主来活。啥物是为主来活？啥物是为主来活？真好讲出嘴，但是真恶做袂到。有时阵爱发生一寡代志，咱才会醒悟伫5月29，我参加伫中基举行的这场宣教晚会。透过校师伊的分享，伊讲每一个人拢会当伫你的这场来行做宣教大赛，为着福音的缘故，无掠家己的性命最要紧，成就迄个袂当败坏、震动天地、福音广传的宣教运动。咱嘛有看见，遮个上过大理的学院，遮个学员，因展现出为着基督。学习保罗，到处去做见证，为着得到世俗的名。我想，为兄这因所做，激励真侪人愿意做伙来，为着主的福音，无掠家己的性命最要紧。你所领受的福祉伫倒落？你有领受啥物福祉？是伫你的家庭吗？是伫你的厝边吗？是伫你的工作的所在吗？还是到会某一个时间，咱有去成就咱所领受的福祉无？咱就一力发挥耶稣，上帝咧提升咱换个处。上帝的作为真奇妙。咱的性命有伊的业力，透过人也是代志，来影响咱的性命。想起来，咱的性命就是安尼真自然，就变做这款的人。当咱咧画迄条性命的线时，无人是直直一条线。什么时阵是直直一条线？我相信，当迄仪器出现直直一条线时，边仔人开始流目屎，甚至啼哭。嘛，咱的人生有起有落，每一人拢会经过安尼的起起落落。罗马书讲，无论是死是活，是天灾是掌管的，是现今的是将来的，有关的。是官，是官，是情。伫人生每一个境况，保罗伊享受性命所带予伊的
快乐，因为伊确实无论啥物环境，也是啥物人，拢袂话嫁长咱伫上帝听，就是伫咱的主基督耶稣所有的听。来，咱做伙来念，拢袂话嫁长咱伫上帝听，就是伫咱的主基督耶稣所有的听。无人会当嫁长，除非咱家己都爱，无人会嫁长。老实讲，有时阵我嘛会学到感觉对人真野心，我嘛是有真软弱的心，我嘛是困不去的心。总是我感谢主，因为我一直相信，上帝引带我来这个所在，一定有美好的旨意。伊亲像一粒种子，伫每一个人，伫我拄着的每一个细囝，每一个青少年，每一个你，咱拢咧等待时间到，来发芽结实。无论你现在年纪偌大，咱拢爱时时照时结果子。伫上帝的国度内底，无干不干，无插腰男性，无讲话较大声，无用心计较的人。因为咱所想的是咧合上帝的心，每一个职务甲每一个服侍，拢咧提醒咱大家爱照时的关系，要成做祝福人的管道，福音骗财出口。耶稣基督是搁一届来提醒咱，因为伊的缘故，咱要将旧的活在歹的念头甲属去掉，伫基督内面来改变，咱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你听小我，无论出日如何，你顾惜我。虽然时常陷落伫忧伤甲艰苦内底，求你甲我怜悯。怜悯的天父，独独你知阮常常犯罪离开你的路，袂记得你的疼，求你赦免。祈求你施阮伫阮的中职会顶，伫阮教会带领者顶，也为着阮所有的中职所行所做，学习保罗保掠性命最要紧，感受基督的疼痛要垂钓，伫阮的中职会议中亲像在礼拜，每一位拢正做上帝话语的出口，所计划所做是荣光上帝，利益正人。至圣的天父，互阮去做你所欢喜阮去做的事。假使阮知影阮的歹，洗清阮暗静的过失，互阮踮伫你的光来行你的路。旧的代志已经过去，大拢变成新。我安尼祈祷，靠主耶稣的名。